录影开始啊，上锁，这个锁舌特别容易坏哦，很容易卡住哦。上锁，换了新的锁夹之后，按一下，两个一起退缩哦。再看一次，上锁啊，里面室内按一下门把，按一下啊，按一下，两个一起退缩啊。这个锁舌也可以让单独按哦，单独按，换完新的整个非常的灵巧哦。